好，今天星期五了，那么天气还是湿冷吗？我们再把时间交给佑荣。好，请早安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来说呢，还是受到了东北风锋面的影响，所以呢，可以看到今天的清晨最低温出现在苗栗西湖，只有9.9度而已。那另外像是在云林湖尾也来到了11度，台南下营下探到了12.5度的低温，花莲跟基隆空旷地区今天清晨低温也是下探到了13到14度左右，而且今天来说水汽也是比较多。我们看一下今天的定档降水预报图，包含早上的时间，像是在整体的北台湾，还有在大台北东侧北海岸、宜兰地区都有非常明显的雨势，而且以现在来说，像是在宜兰县持续发布了大雨特报。至于到了下午到晚上入夜的时间，也还是一样，包含整体宜兰、花莲还有大台北地区跟北海岸的雨势会一路持续到今天入夜的时段。那以今天来说呢，还有几个重点帮大家统整。今天呢，这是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，所以呢，在北台湾、宜兰地区一整天都是比较湿凉的天气。那至于在新竹以南呢，今天的白天还是维持多云时晴，云量稍微是比较多。中南部朋友要留意日夜温差比较大，而且还有一个小提醒，就是空气品质。在今天来说呢，中南部的空品是亮起了橘色警示，那敏感族群朋友要特别注意一下。那不过呢，在今天是24节气里面当中的大寒，那其实呢，在这天代表说是一年里面的最冷的时候，那之后呢就可以开始迎新年了。不过中医师也提醒大家，在大寒的这一天呢，因为是稍微是比较偏冷的关系，所以呢切记是不要吃比较生冷的食物，以免造成气血不顺。至于在未来一周的天气也帮大家做统整。那像这样子，北台湾东半部湿冷的天气大约会持续到周5、周6的时间。周6下半天稍微有一点点的小空档，这一天开始转吹东南风。但是呢，到了周日一路到下周2。又在受到锋面加东北季风影响关系，所以呢，北台湾东半部地区又还是这种比较湿冷的天气。未来一周的温度上面趋势也来看，北台湾一路到周日的上半天，白天高温来到19、21，但是一整天都容易会有不定时的飘雨现象。在周6下半天稍微是一个小空档，但是周日的晚上开始又在受到锋面的影响，所以呢，在北台湾又转为是这种比较湿冷的天气。中南部的天气状况来说的话，像是在这几天云量都是稍微偏多，清晨晚上低温下探到了15、13度左右，那还是要留意日夜温差超过了10度以上。以上这一节的最新气象。